下面有没有哥哥姐姐在玩？这玩。有没有？你喊一声。嘟嘟，姐姐，啥呀？你想跟哥哥姐姐一起玩吗？嘟嘟姐姐，一起玩。那行，那我们下去好好跟人家说好不好？你说哥哥姐姐带我一起玩，你别走，你别走，我们商量好了再去。你要乖乖巧巧的跟人家说，哥哥姐姐带我玩，行不行？平底锅，你不是在楼上说要找哥哥姐姐玩吗？抓住姐姐玩。对啊，那你就跟哥哥姐姐说啊，你说哥哥姐姐带我玩。抓住姐姐玩。嗯，你敢不敢去？你是不是怂了？你一定是怂了，对不对？你不敢去了是不是？看，姐姐来了。不去了，姐姐回家了。姐姐回家了。姐姐回家了，姐姐回家了。那你跟姐姐拜拜吧，你让姐姐拜拜。你脸皮太厚了。快抓住姐姐玩。哎呀呀呀！哎呀！咋了？咋了？咳嗽了是不是？吐了是不是？你去玩吧，我打电话让爸爸拿东西来打扫。平底锅，你擦一擦，给妈妈擦一擦，帮妈妈擦。你看平底锅在那嗨，平底锅妈妈在给他善后呢。平底锅，你去帮妈妈。他在恶心，你看。你把给我吧，给我吧，给我吧。我走了，你再来玩。姐姐上学去了。姐姐来不及，你追不上，他们骑车走的，宝贝。他们骑车走，光也追不上，他们骑车走的，好不好？你去滑滑梯玩嘛，好不好？平底锅，看你的车。打架？哥哥的车好玩吗？车虽然好玩，但是我更喜欢哥哥的发型，树叶。